男人过完年第一天上班，机器就出现故障，他刚停下来检查，却已经被眼尖的小组长盯上。听到这里，小组长立刻上前，伸头进去查看，发现是自动门被站板挡住，他竟然让男人钻进去修理。男人都懵了，里面可是能致人死亡的高辐射区域。为了能保住这来之不易的饭碗，男人硬着头皮钻进机器内部，谁知他刚挪动站板，尖锐的警报声引来众多工友，他们努力着想救出男人，谁知小组长害怕受到牵连，竟然选择让所有人离开，派出机器人清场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一台机器人出现，如同拖拽货物一般把男人拖出机器。此时的他早已失去意识，机器人将他带进隔离病房，强行唤醒男人，并告诉他因为身体遭受长时间辐射，只有5天好活。随后让他随意签署一份文件，然后只是给男人留下一瓶止痛药。这时工厂的负责人匆匆赶到，他的第一句话是流水线为什么停下。当得知一切后，他竟然直接解雇男人，让他自生自灭，不给任何理由。这就是2354年的世界，因为战争，地球早已变得满目疮痍，剩下的人们苟活于人世，为了勉强活下去，不得不遭受有钱人的剥削，因为身份低下，还要面对那些巡逻机器人的刁难。而在地球上方几万公里的地方，有一个被称作极乐世界的地方，那些所谓上层人惬意地生活在这里，他们不用工作，有专用的保姆机器人为他们服务。更为重要的是，这里有一项人人向往的科技，无论受多重的伤，只要躺在这台机器上，一瞬间就能痊愈。但是这一切都是为生活在这里的上层人服务。地球上的普通人想进入这极乐空间，那可真是比登天还难，因为两地相隔万里之遥，想去只能乘坐飞行器，但很多时候他们的结局都只是机毁人亡。现在男人身体被辐射侵袭，只剩5天好活，只有极乐空间中那机器能救回他的命。为了能活下去，达蒙只能找到本地最大黑帮的老大，他是唯一能偷渡进极乐空间的人。达蒙曾经替这老大坐过3年牢，所以他很爽快地答应了达蒙的请求。不过有条件，达蒙必须利用他的技能帮自己完成一次抢劫，而他要抢的竟然是曾经建造极乐空间内人的脑部记忆资料，这几乎是个送命题。但是达蒙没有选择，只是他这个状态肯定不能完成任务。这人拿出一副装甲，穿上后达蒙将变成机甲战士，安装过程极其痛苦。手下在达蒙后脑打开一个大洞，将控制芯片固定在上面，随后把整个机甲用长长的螺丝镶嵌在达蒙身上。待指令输入完成，达蒙将再不是普通人。一切准备就绪，达蒙率领小队整装待发，而他们的目标还不知道自己已经大祸临头。Sir, shuttle is ready. 这人在2台战斗机器人的护送下登上他的豪华私人飞船，机器人也在旁边保驾护航。谁知飞船刚刚起飞，一个身穿机甲的长发男突然出现。做完一切，达蒙赶快上车，随着他按动启动键，飞船一侧引擎发生爆炸，失去动力，飞船一路向下滑行，最终迫降在一处荒地。只是还没等他缓口气，达蒙率领小队已经赶到，几人快速下车将飞船整个包围。飞船内这人感受到危险，下令战斗机器人前去解除危机。获取指令，机器人随即行动，丢出手雷获取先机。趁着达蒙这边阵脚大乱，机器人转战另一边展开火力进行压制。达蒙这边瞬间损失2人。一轮速射之后，机器人更换弹夹，达蒙此刻终于迎来反击机会。一把普通 AK 竟有如此威力，清理掉机器人。达蒙联合同伴利用仪器打开飞船舱门，里面的这人早已吓到瑟瑟发抖。只是没等达蒙上前，另一台战斗机器人再次出现。一名手下感受到威胁，拿出重武器想快速解决，谁知榴弹不慎击中目标，事态紧急，达蒙只能迅速上前。他要依靠身上装甲力量跟机器人硬碰硬。机器人无论在力量和灵活度上都稳压达蒙，不过在智力方面明显欠缺，被达蒙抓住机会拽掉了脑袋。趁着这人还有意识，要赶快进行意识传输，连接达蒙头上接口。
同伴操作电脑开始记忆下载。这时，另一台战斗型飞船正快速靠近，这边刚刚完成传输，飞船已经到达众人头顶。战斗飞船可不是一般机器人能比，众人开始慌乱。飞船上改造战士锁定一人，随着他释放手中微型设备，奔跑这人的结局业已注定。没有停线，飞船再次返回，锁定达蒙所在车辆，随着这人展开操作。车辆发生侧翻，达蒙依靠身上机甲勉强破开车门来到外面，谁知改造战士八面已然来到身前，仅仅一招就给出达蒙重击，随即就要进行清理任务。这时另一同伴从车中爬出，迅速开枪救下达蒙，自己却被八面锁定，近身后一招就送去领了盒饭，但他也成功为达蒙争取到了时间。前来的兄弟们一个不剩，危机并未解除，达蒙也无能为力，他只能快速跑向远处，但是拖着伤重的身躯，又怎能逃得过天上飞船的追捕？千钧一发之际，路边老奶奶给他指了一条明路，达蒙快速钻入车底，利用车上的二师兄成功躲过飞船探测，躲过危机。达蒙钻出车底，谢过老奶奶后，拖着疲惫的身躯，达蒙找到了曾经的恋人麦琪，在他的帮助下，达蒙终于脱离危险，但是他不能久留，怕会因此连累麦琪母女。达蒙找到了黑老大蜘蛛，此时这里已经乱成一团，不知是何原因，极乐空间高层关闭了所有飞行许可，就因为达蒙获取了那重要的记忆资料。当蜘蛛连接到达蒙大脑，看到里面的讯息，他震惊了，这竟然是极乐空间的重启程序，原来是空间第二管理者想篡位，联合空间设计者重写了控制方程，现在蜘蛛他们获取这套方程，也就是说地球人拥有了可以进入极乐空间的门票。不过破解程序需要5天的时间，达蒙没有5天，他只剩几个小时的时间，两人无法达成一致，因此分道扬镳。蜘蛛知道无法阻拦达蒙，不动声色在他身上安装一枚追踪装置。达蒙找到刚才打掉的小型追踪器，让八面追踪到自己位置，等对方到达，达蒙手握手雷威胁带自己一起前往极乐空间。八面也很乐意如此轻松就完成任务。当达蒙进入飞船，却发现麦琪母女也已被抓，他还是连累了两人。蜘蛛将抓获达蒙的消息告知管理者，对方迅速解除了空域管制，飞船火速升空，向着人人向往的极乐空间飞去。不久后，目标地清晰可见，很快进入空间内部大气层。看到这绝美的景象，达蒙有些分心，八面手下突然在这一刻动手，纠缠中，达蒙一脚踹出，谁知这一下致使飞船突然失控，一阵旋转跳跃之后，飞船稳定，他手中的手雷却已脱手。飞船坠毁，达蒙被抓，现在只要管理者抽取他脑中记忆方程，他就能成为空间新的领导者。只是他漏掉了一个人，那个一直对他忠心耿耿的八面。这是什么黑科技？整张被轰烂的脸经过仪器这么一扫就恢复如初。这就是极乐空间，无论受多大的伤都能治愈。在这里，人类几乎可以实现永生。醒来后，八面第一件事就是找到管理者。面对对方的喋喋不休，八面直接用玻璃碎片送他去领了盒饭。因为他已经知道达蒙脑海中存储着可以重写程序的方程，只要控制达蒙就能完全掌控这里。现在他要做这个新的管理者。八面像丢垃圾一样处理掉前雇主，随后让手下展开行动。一群朝9晚5的上班族还不知大祸临头。手下在建筑中大肆展开破坏，那些一直高高在上的人们，现在简直成了丧家之犬。达蒙趁乱逃了出来，现在只有他能够阻止八面的阴谋。达蒙首先找到关押麦琪母女的位置，出其不意偷袭，将八面手下解决。又是一人到来，达蒙丢出这人创造机会，对方一阵输出却只打了一个寂寞。等他清空弹夹，接下来轮到达蒙发挥。这威力达蒙都不可思议，救下麦琪，把他送去安全位置。接下来就只剩八面一人。就在这时，蜘蛛也带领手下赶到，没有时间意外，快速行动前往控制台。谁知八面突然从身后出现。
达蒙提枪展开反击，不想八面此时也身穿装甲，利用磁场挡住了所有攻击。达蒙和蜘蛛赶快离开，刚跑出没多久就被八面一个跳跃挡在身前。此时的他有装甲加持，力量速度大幅提升，眼看达蒙即将饮恨蜘蛛不顾一切阻拦，虽然无法奈何八面，却给达蒙争取到一点时间。身穿机甲的两人展开对决，很明显八面的装甲更加先进，短暂交锋达蒙就落入下风。看到胜券在握，八面开始嚣张，瞬间被达蒙抓住机会。此时蜘蛛也顺利打开控制台大门，现在只要抽取记忆方程就可以掌控整个极乐空间，但这样达蒙也会因此丧命。坐在控制台前，他看着脚下美丽的蓝色星球，回想起小时候对麦琪的承诺，达蒙按动了启动按钮。随着倒计时结束，整个空间开始重启。随着灯光再次亮起，所在空间内的人全部成为这里的公民。麦琪身患重病的女儿也终于可以得到救治。并且因为蜘蛛的运作，空间系统增加新的规定，无论在哪里，只要是需要救治的人都可以进去空间。达蒙用自己一个人的生命换取了无数人生的希望。世界本就如此，穷人永远生活在贫瘠混乱的地带，而那些少数有钱人却可以拥有几乎99%的资源。他们纸醉金迷，极度奢侈，但他们不会分享，认为理所应当。那些穷人是死是活，他们根本就不在意。也许只有通过努力，不断抗争，才能拥有一切自己需要的东西。电影很长，解说很短，阿峰聊影，下期见。